华盛贵金属设备科技有限公司，成立于科技之都深圳。公司拥有5500平方米产业园，专注于贵金属与新材料合金熔炼与铸造及研发、生产、销售和服务一体综合性企业。公司拥有丰富的贵金属设备生产产品线。我们的产品涵盖投资金条、金币、银条、提纯首饰、贵金属及合金材料等多个领域。在研发方面，公司拥有由资深专家、技术人才组成的研发团队，他们不断探索和创新，致力于提升贵金属产品的品质和工艺水平。公司主营产品有熔炼铸造、造粒、压片、压线、制丝等系列设备，产品广泛应用于贵金属提炼、珠宝金属冶炼、合金焊材及电子等行业，与国内外知名品牌周大福、紫金矿业、福达股份、周生生等知名企业有着长期良好的合作关系。生产环节，公司严格遵循国际标准和行业规范，确保每一件产品都符合高品质的要求。对原材料采购、生产过程以及成品检测进行严格把关。公司注重产品质量和服务品质，严格遵循并通过 ISO 9001质量管理体系。公司拥有完善的售后服务体系，为客户提供及时高效的售后服务。公司始终坚持客户至上的原则，为客户提供全方位的服务支持。未来，华盛贵金属公司将继续秉承专业、诚信、创新、共赢经营理念，不断提升技术水平和产品品质，为客户提供更好的服务。公司将积极应对市场变化，不断创新，与客户共同成长，共同创造更加美好的明天。